这个就是螃蟹了。黑妞，这里有螃蟹，挖出来给我。往这一盘，他说累了，这是。我要挖这个螃蟹，这里有个螃蟹，我这沙子多好啊！黑妞，快来帮我挖来，帮我挖，帮我挖。挖了，今天晚上就有螃蟹吃了，是不是？不是。完了，洞的走向让我挖没了。完了，没了，没找着啊，失败了。干啥呢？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失败了，失败了，走了。看这些有人挖过，跟我一样。这个也是别人挖的，估计没挖着。对面就是银滩了，那边有很多很多人，但是那边黑妞不让去，所以说我们就不去了。我们就反正这都是银滩，就在这一块玩吧。这啥？那啥？这死了，刚死的。哇，这沙子真好啊！看，这就是银滩的沙子，漂亮吗？像水泥一样，像面粉一样啊，特别细。哎呀，小眼了吗？这都是小螃蟹，这个，这都是小螃蟹里边很多。看看这海鲜小海鱼看见了吗？哇，这么多呢，老多小海鱼了，看小海鱼，哈哈，看这海鲜吗？这不是，看看这海鱼都成海鱼干了，哇，这么多，哎，看捡回来今天又够一顿了，哈哈哈。看，吃吧，吃不吃？哎呀，吃了！哎呀，黑妞吃海鱼呢！哈哈，黑妞还吃海鱼呢。他刚才我捡这么多，都让他吃了。来，看这地下，有的是，捡。看，能不能吃坏肚子呀？啊？得，看，哎呀，这么多宝贝啊！这都是，看。这么多，看，哎呀，黑妞爱吃啊，但是我不知道能不能吃坏，应该没事吧？快，这敢寻宝了都，这捡条大的还行。哇，这里全是海鱼，哇，这么多，看，看，这个黑妞，快吃吧，应该没事吧？吃这小海鱼。哎，这也是个鱼啊，黑妞，快，这个鱼，黑妞，回来，来，黑妞，哎呀，回来，快回来，快回来，黑妞，快回来，完了，黑妞吸海藻了，快回来。快回来！给，有鱼，吃鱼，咋不吃呢？快！别下海，喂！快回来！哎。海水咸呐，海水咸啊！走，我去了，这家去打滚去了。
哎呦我的妈呀，在这打上滚了。哎呦呦，完了，这下可完了，刚洗完海澡你又打滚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这家可咋整？你瞅瞅这可咋整啊，黑妞啊，不能要了吧。啊，黑妞，我采访你一下子，过来快点。黑妞，我采访你一下子，你看看这身上可咋整，还你还有脸见父老乡亲了吗你啊。啊，哎呀，快回来，咋又玩开心了，这真是玩起来不管不顾啊。哎呀，就哎呀，我这镜头明显跟不上你啊，你这速度你瞧瞧。快走了，走吧走吧，该回家了，走。我们现在已经离停车的地方越来越远了，这是玩起来就忘了回家了。你看黑妞自己就奔着海边去，跑那老远了，就剩一个小黑点了，看不见你了都。哇，这里太好玩了。哦，这里他们在这里挖螃蟹了，挖了一个坑一个坑的，不知道有没有收获，挖没挖到螃蟹。这我和黑妞来寻宝也没寻着，没寻着啊。这都是你们挖的啊？嗯。哇，这么多！啊，上来上来。啊，你把这个沙蟹弄进去了。这可以吃是吧？哎哎哎哎哎，这个不应该可以吧？听他们说。我吓我一跳！哎，跑跑跑！好了。我啥人撞我胳膊呢？啥事？哎呀，这里我挖了这么多。嗯，好挖得很。这是啥拉布拉多吗？对，拉布拉多。快走走，哎，走。你这家造的还有样了吗？来，我看看你，快站站。来，黑妞，你过来，我看看你长啥样了，现在。我怎么都不敢认你了呢？来，黑妞回来，我看看你，我好像跟你咋这么陌生呢？来来来，你这一日不见，刮目相看的啊！你瞅瞅，来别动，咋不认识你了呢？这家造的，我的妈呀！好了，去玩去吧。这块就是海退潮的边际了，再往里就是海了。然后这个很浅啊，你看那里还有人，还有水鸟，那块一个小黑点啊，这就是人在那挖东西呢。这里有很多水鸟，这个应该是在这里捡螃蟹的。还有黑妞，你看在这玩水呢，走的蹦一肚皮水呀、啊。幸亏穿一个防水的鞋。走吧，黑妞，这块咋？哎哎哎哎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快出来，黑妞！快出来！走，咱回家了。不行啊！他们这应该是专业赶海的。去捞海螺吗？哎，对对。哦。捞海螺。这个是专业的呀，看人家那个工具都是专业的，带耙子。人家那个耙子后边都带兜的。挖完了之后直接那个海螺就到那个兜里，这个很专业啊。这就是靠山吃山，靠海吃海呀。哇，看看他捞着多，哎呀妈呀，捞着那么多了，小盒都快装满了。我看哇，他抓这么多了。嗯，哎呀，这多长时间挖这么多呀？两个小时吧。两个小时。嗯，哎呦，哎呀，真好啊。哎，真好真好。哎，啊、嗯、哎哎，挖这么这好几次得有十来斤，我好像十来斤是吧，得有十来斤。好，这一刨就刨出来了哈。你看这个都嘚瑟，快回来回来，快回来，
这咋这么能嘚瑟呢？行了，你不累挺吗？走，走走走走。这不是没有宝贝呀，是咱们不会抓呀，不会挖。看他们拿那个小耙子往出一刨，就刨出海好多那个小海螺。哎呀，明天我们也来刨嘞，还得去市场买一个专业的那个九齿钉耙呢，还得。终于回家了，来吧，喝点水吧，肯定玩渴了。我得给你擦一下啊，整了一肚皮。来，瞅瞅这脸造的，全都是沙子，这还能要上？看，水里玩了。哎呀妈呀，下海游泳去累呢。这是没，哎，别打，你瞅瞅，这白眉大侠来都，眯眼睛了吧？这家伙全都是沙子，这回你还跟我俩一被窝。这回你可靠边去吧，我可不要你了。这家进被窝里头得整一被窝沙子。别闹，来，擦它，整个精湿的。这玩意儿海水应该不能得皮肤病，这海水里有盐呢，杀菌的。你看这沙子。这就知道上海边玩的后果了吧？行了，哎呀，这草扎的。